真羡慕你们可以去Zibo吃烧烤，我只能自己在家做。哎，等一下，宵夜怎么变成了早餐？牛肉切成块调个味道，按自己喜欢的口味就行，腌个半小时。青红椒和菠萝切块，挨个穿起来，刷一层油，预热好的烤箱200度12分钟，放凉一点，不然会烫手哦。来来来，Zibo烧烤的标准手势准备好，对折再对折，蘸点黑椒酱。既然是 Plus 版本，必须三串起，别说还真要把子力气。放一根石螺，卷起来包住，切成两半，这宵夜不就妥了吗？味道是真心不错的。这款大号Zibo烧烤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是丽丽橙，吃好一点，吃美一点哦。